摔机之国的印度摔了多少飞机？为何他们的战机摔得如此频繁？那么今天就让我们来一探究竟。一直以来，印度都把我们当成假想敌，虽然我们觉得莫名其妙，甚至有点嗤之以鼻，但是印度的军力并没有想象中弱。印度的军事力量连续多年保持在全球第4的位置，仅次于美国、俄罗斯和中国。只能说我们太强了，就好比我考试拿100分，虽然你在我后面，可你的分数只有60分，不是印度太弱。2024年印度的国防预算达到了740亿美金，总军事人员约为513万，其中包括145.5万现役人员、115.5万预备役人员和252.7万准军事人员。不仅如此，他们的军事装备也不少。在海军方面，一系列驱逐舰、护卫舰、潜艇和航空母舰共计295艘。陆军方面拥有4614辆坦克和151248辆装甲车辆，火炮拥有3000多门。空军力量自是不能小觑，拥有606架战斗机和130架攻击机，264架运输机和869架直升机。飞机虽然那么多，但是摔的也不少，堪称摔机大国的印度摔了多少架飞机呢？到目前为止，印度摔的军用飞机，包括战斗机、直升机、教练机等，超过1600架。注意，这是非战时坠毁飞机的数量，其中米格21就有482架。米格21是苏联设计和制造的一款单引擎超音速战斗机，在冷战时期被广泛出口到许多国家，成为世界上生产和使用最广泛的战斗机之一。1963年，米格21首次引入印度空军，开始了大量生产和使用。印度的国有航空公司印度斯坦航空有限公司引进后，获得了米格21的生产许可，并在印度国内生产米格21。目前为止，印度引进生产共874架米格21。印度也是头铁，造了800多架，坠毁400多架。这坠毁率这么高，为什么还坚持要造？主要原因还是它便宜。米格21的设计相对简单，制造工艺并不复杂，因此每架米格21在印度的生产成本大约在100万到200万美元之间。也是由于它设计简单，因此它存在一些设计缺陷，比如在燃油耗尽时容易导致重心后移，增加了飞行不稳定性。虽然这是米格21设计的缺陷，但是造成印度摔机率高的大部分原因是人为。印度空军在过去几十年里发生的多起飞行事故，一半的原因是因为飞行员失误和操作不当造成。一般情况下，中国空军飞行员进行初步飞行训练到独立驾驶战斗机执行任务，通常需要5到7年的时间。而那个时候印度有多随意，他们觉得实战就是训练，因此很多飞行员培训仅有1年甚至是几个月就把他们推到战场。培训时怎么样也要用教练机开个1、2年再上吧，有时候他们培训时就直接上战机了，结果导致培训期间就发生多起坠机事件，真是个神奇的国度。培训不足就导致飞行员理论知识和心理素质都跟不上，执行任务时遇到突发事件就紧张，经常操作失误引起坠机。飞行员这个样子，后勤维护自是不用说了。印度技术人员的短缺，那么许多战机的维修和保养工作未达到必要的标准，双重叠加坠机风险自然增加。尽管印度近年来在飞行员培训方面有所改进，但平均每年15架的坠机仍在保持。我们为他们祈祷吧。好了，今天的话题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点赞加关注。我是大谷，带您领略不一样的科普。我们下期再见。